怎么样？百里东君没走那条路。什么？不可能！我告诉过小姐，那便是小姐没让他走那条路。闭嘴！小姐，小姐是什么身份的人？她怎么可能背叛天外天？小姐或许没有背叛天外天，但可以肯定的是，小姐现在的所思所想，也已不似之前那般。我不懂，我琢磨不透。小姐，小姐还在天启，你可自行前往去问她。不过现在有一件更重要的事情。什么？我发现了另一个天生五脉。另一个天生五脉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我未曾等到百里东君，但等到另外2位，其中1人在短时间内内耗尽过，似乎是用了不动明王功。不动明王功？没错。而在他与我交手之时，他再次强行使用了内力。倒是条汉子。不动明王功对修炼者的经脉极其严苛，要是在运功时耗尽内力，经脉必定受损。短时间内又强行催动内力，难道他是想下辈子做一个废人吗？这就是有趣的地方啊！我发现他的经脉并未损伤。天生五脉？我也是这么想的。只有天生五脉才能达到这样的经脉强度。那我们带他回去，不是也一样吗？他现在在哪里？景玉王府。景玉王府。传信回宗门，查一查这个人的来历。不动明王功，乃是南绝第1高手羽生魔的成名功法。此人的来历，应当也是非常有趣。对了，雨季，自昨夜之后，无座双尊便失踪了。那可有找到教宗的标记？按说，双尊即便提前离开了天启，应该也会秘书通知我俩，或是在路上留下标记。看来，如今的情况还不容乐观呢。
这人的眉眼看起来好像小时候的云哥，也不知道云哥如今怎么样了。师妹，另一个人醒了。多谢姑娘救命之恩。少侠还未痊愈，就不必行这些虚礼。不知我这兄弟……放心吧，有我在，他不会有事。多谢姑娘。敢问姑娘，这里是哪里啊？景玉王府。什么？景玉王府？那你是？自然就是景玉王妃了，只不过是未过门的。所以是王府救了我们？不是我，我救你们与王府无关，只是你们恰巧落到了我的院子里，而我与这叶鼎之。叶鼎之倒是个挺威风的名字。我与这叶鼎之挺有眼缘的，所以就救了。就这么简单？就这么简单。师傅，师傅，来了什么？哦，还没来。哎呦，东君，我看叶鼎之是不会来了。不可能啊！要不再等等，他一定会来的。不是，你们这都等一天了，已经。该不会出什么事了吧？东君，这个拜师啊，除了讲究资质、讲究运气，你知道最重要的是什么吗？是缘分。看来今天我只能收你一个徒弟了。不行，我要去找他。哎，你们王爷可真心大呀！这偌大的别院，他也不来，只有王妃和王妃的师兄。好快的钱！少侠慎言，我师兄马上是连王爷也不能轻易得罪的人了。师妹，师兄，你放心，我有数。长了一副好皮囊，就是好啊。王妃何出此言？
如果是你躺在这里，就喝不到这冰封水了。我长得也还算是玉树临风吧。可差远了。没事。叶兄弟，你醒了？你醒？你小心一点。师兄，王少侠。这位是洛清扬，是影宗大弟子洛清扬。我们曾经见过。他是洛清扬，那他，云哥在这里。他是我君。发什么呆啊？哦，对了，这位是我们的救命恩人，景玉王妃。不要叫王妃，我还未过门，就不是王妃。王少侠，你的伤好了吗？多亏王妃和洛兄及时相救，没有伤及内力，现在有无大碍了？那，外面没有高人在追捕了吧？怎么可能啊！皇帝陛下可是给我望城山玉瓷果至清牌匾，从来都是清清白白的，走到哪儿都是上宾以待。那晚只是个意外，那么，你为什么还不走呢？行，那叶兄，我你醒啦？小妹妹，
这是在哪儿啊？这是我家呀，我父亲把你带回来的。我当然知道这是你家呀。那请问你是谁呀？我叫李寒一。李寒一。我明白了，原来你是李先生的女儿。这老头到底多大岁数啊？女儿居然这么小。寒一，客人醒了。阿娘，罪过呀，罪过。阿娘，这个叔叔好奇怪，是不是脑子不好呀？跟我阿爹一样气人。乖，可不能这样说叔叔。见过师娘。啊？在下百里东君，以后还请多多照顾。哎呀，我怎么都不知道我什么时候收了一个徒弟呀？这是我内人，这是我小女，这是我家，你个傻子！管谁喊师娘呢？我知道，虽然吧，按照辈分来说，你应该喊我师兄，但是我真不介意抬抬我的阶位。要不这样，你也甭喊我师傅，喊爹。刘官，要不因为你女儿姓李，能闹这么大笑话吗？他是跟我姓。敢问嫂嫂姓名？剑心种，李新月。哦，我听我舅舅提起过，那可是压了明剑山庄一头的铸剑世家呀。雷兄，你可以啊！没想到你在外面威风凛凛，回家竟然是个赘婿。那是。别！我们霹雳堂雷家在江湖上也是赫有名的，好吧？你喊谁赘婿呢？我弄死你！我哎，那你告诉我，你女儿为什么不姓雷啊？因为我爹被雷家宝逐出来了，子女不能姓雷。不过我也不想姓雷，听起来凶巴巴的。寒一，我们先回屋，让你爹跟这位叔叔谈他们的事情。走吧。行吧，既然你也醒了，师兄，带你去见见师傅吧。哎，等等，叶鼎之去哪儿了？他回来了吗？不行，我得去找他。去什么去啊？别去了。王师兄，你回来了。叶鼎之呢？难道他先入学堂了？他呀，他现在在天启城中最安全的地方养伤，美人在侧，浓情蜜意的，你就别管他了。什么意思呀？那么你为什么还不走呢？行，那叶兄，我先不走。王兄，麻烦你替我转告那小子，让他好好跟李先生学艺，我等着他名扬天下的那天。就这？他就说了这些？对啊。王兄弟，那位姑娘救你们的事儿，除了你们之外，还有人知道吗？除了我们之外，就还有那天追杀我们的神秘人知道。除了你们之外，谁也别说。毕竟，这朝堂之事错综复杂。既然那位姑娘说了，救你们是她的个人行为，那景云王应该不知道。放心吧，我还是有分寸的。哦，对了，
那天我听那个紫衣人说，叶鼎之也是什么天生五脉，要招他去哪儿？这样看来，景玉王妃那边确实是对他而言最安全的地方。到底什么才是天生五脉呀？这个问题，师傅应该知道答案。我就送二位到这儿了。线下任务完成，我也该回望城山了。多谢王师兄一路照拂，山高水长，我们有缘再见。百里师叔，您先请吧。好。他竟然闪开了！哎呀，失策了！哎呀，我用这个方法整到他诸位师兄，却没想到这个小子居然跟我年轻的时候一样啊，都不是什么好孩子。哎。无不无聊，无不无聊。堂堂学堂拜师礼，还用我玩剩下的招？我可是钱东城小霸王，下次能不能换点新鲜的？好了，虽然我们的开场有些遗憾，但是我们言归正传，开始学堂拜师礼。百里东君，尹落霞，我叫萧若风。当然知道了。我是学堂李先生座下七弟子，从今往后，你们可以管我叫七师兄和七师叔，当然，你也可以管我叫小师兄。
小师兄，七师叔，学堂，李先生坐下。六弟子，洛轩。六师兄，六师叔，学堂李先生坐下。四弟子，莫六月。小黑。五师叔。师傅，哎呀，这有徒弟的就是不一样，你说是吧？哼！哎，快起来！墨尘师兄，柳月师兄。哟，这不是凌云公子顾剑门吗？顾剑门，也就是你的三师兄，哈。而我，乃是学堂李先生座下二弟子，也就是卓墨公子，更是你的二师兄。二师兄，哎，还是雷儿听起来更亲切一点啊。没大没小你，叫一个，给你个面子。哎，二师兄，二师叔啊，师弟好，师侄儿好。哎，大师兄呢？就没有这个人呢。我一入门开始我就是二弟子，反正我是没见过，他们应该也没见过。师父没有跟我说为什么，真是个奇怪的人呢。说对了，师父说过，这人呐，要是越奇怪，就越有可能成为绝世的英才。你看我多奇怪，柳月也奇怪，他们也奇怪，而你，这么说你是在夸我喽？当然。师父更是起了个大怪。雷儿，你话太多了吧？得嘞，师弟，走你！一定要这样吗？这份大礼我可受不起啊！这是拜师，又不是拜堂。师傅，董爸，从今日起，你就是我的小徒弟了。啊，师傅在上，受徒儿一拜。很好。嘿嘿嘿。哎，你刚刚叫我东巴？雷尔剑三柳四，黑五炫六风七，到你这儿可不就是东巴了吗？我说师傅，你真的好无聊。是啊。是因为我实在活得太久了，好多事都因此变得无趣，所以只好自己给自己找点乐子了。那你到底活了多久啊？想当年我一见震天引得仙人从9天下凡，他们说我不是人间之才，应当到天上去逍遥。嘿，他们要把我拉到天上去啊，我可不去。仙人就摸了摸我的头，说：“那我便赐你长生吧，好好在人间游历一番。”后来这一幕啊，被诗仙看到了，所以便有了那句诗：“仙人扶我顶，解法寿长生。”你说我活了多久啊？真的？废话，当然是假的。这徒弟怎么这么笨呢？都说江湖险恶呢。哎，这样吧，1个月之后我带你去游历一番，
让你见识见识什么是江湖的险恶。为何是1个月之后啊？你不是想喝碉楼小筑的秋露白吗？这秋露白啊，1月只出1次。哎，糟了，这个月的份额已经没了。没事儿，那就等下个月吧。下个月等你喝够了，咱们就启程啊。对了，师傅，曾有人隐约跟我说我是天生五脉，方才王师兄告诉我，易鼎之他也是天生五脉。到底什么是天生五脉啊？天生五脉，天生五脉是一个幸运又不幸的东西。好了好了，今天的答疑解惑就到此为止了。我困了，困了。不是，真是个奇怪又倔强的老头。来，告诉我，师傅究竟给你取了什么样的名字？师傅会给你取什么样的名字呢？我觉得你应该叫做百里八。但是莫小黑说师傅那么懒，他只可能取2个字的名字，他觉得你应该叫做里八。所以你到底叫什么呢？东巴。咦。哼。哎，对了，师兄们，师傅跟我说他活得可久了，这老头到底活了多少岁啊？其实我们也不知道，去年吧，他刚过完他的80大寿，今年刚过完70大寿，明年估摸着也该过100岁宴了。他老人家就这样，出门就一张嘴，张口就来，甭理他。哼，东巴，雷二，东巴，雷二，东巴二，看你这吃法，像是吃到什么人间美味一样。我也尝过一口，这只不过是能咸死一头牛的咸菜，还有前头镇上卖的最便宜的烧刀子，亏你还吃得这么香。如果你也有快被饿死的经历，你就会感激这世上每一种食物。你也有快病死的经历，你怎么就不能感激这些草药呢？亏你还忍心看着师傅自己在这磨药。哼。对了，你让我学的医也学完了，该掌握的也掌握了。按照我们的约定，从明日朝阳升起，你便与这草药无关。我记得，我记得。我怕是这世上最没有尊严的师傅了吧？哎，你说你，明明有学医的天赋，在短短几个月，就掌握了普通人数年甚至几十年掌握的医理，怎么就不感兴趣呢？你在这山谷里住了多久？我12岁来到药王谷，如今也有26年了吧？这么久，你会感到孤独吗？这山谷这么僻静，都没有人来，就算是有人来，也都是像我这样的将死之人。我觉得，你这么好的医术，应该到外面才是。有些人想名扬天下，成就一番功业，也有人想安安静静的一个人待着。这世上每天有多少人死去，又有多少人出生，都是命运使然。即便我出去了，又能救多少人？要是有人能像你一样走到这药王谷，便与我有缘。不管出身，不论目的，我都会救。那你打算以后每天都这样，重复循环？在你看来，每天都是重复的，可在我看来，
每天都是不一样的。春日的崖边能长出蛛网草，惊蛰的夜露能配百青丸，清明的蓬草能做药饼，怎么能会是重复循环呢？你在想什么？是想你那位朋友吧？是啊，也不知道他在天启城混得怎么样了，是不是还那么嚣张？我千里迢迢的跑过来开酒肆，我是没有准备的。你快跑啊！是不是还被人追着他？是不是旁边还有朋友并肩而立？其实，总有一日，我也会离开这药王谷，去看看那外面的山川河海，走走这人间天地。什么时候？在我找到真正的传人，你师弟的时候。那不好意思了，逆徒我就不陪你的了。我今晚把药捣成丸子，放到你的行囊里。每日午饭后，你记得要吃上1粒，一共100粒。我又在青州的穆家要了一味药粉，我又不想让他们知道这药王谷的所在，所以想让你帮我去拿啊。可是这青州也太远了。什么青州？穆家最珍贵的药房是秋炉，秋炉在天启城，你此行是去天启城？你不是早就想去天启城了吗？那便去吧，反正有100颗药丸，够你霍霍到明年的了。去了天启城，要玩得开心，也要记得回谷，好好学艺。还没磨好呢，要不要这么心急？天启城，我来了！这一道叫笼中鸟，这一碟叫江湖远。叶公子，请。洛兄不吃吗？我师兄他平日苦修，只喝淡茶，吃粗食，就不管他了。那王妃特意做这2道菜给在下，是想说什么？都说了不要叫我王妃，我不想做这所谓的王妃。好，那姑娘想说什么？不如问问叶公子为何留下？救命之恩，自当相报。不愧是我救下的人，我一打眼就知道你是一个讲义气、重恩情的好人。难道不是因为生了一副好皮囊啊？其实我昏迷的时候，你们说的话，我都能听到。不要脸！好了，不开玩笑了。
姑娘想让在下如何报恩，在下定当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不用那么严重，你给我讲讲外面的故事吧。等你讲完，我就放你走。我很久没有离开这里了。平时虽然师兄在，但师兄又是个话少的，所以我连个说话的人也没有。就像这道笼中鸟，虽身处囚笼，却偏偏向往外面的天地。他如今过得竟这样不开心。叶子露头发上了，原来是叶子。我叶鼎之虽然武功还不是天下一等，若说文采，那也算是差强人意。可若论去过的地方，姑娘怕是找遍整个天启城，也找不到如我这般的了。哦，那你都去过哪里？我先是去了西域32佛国。哦，那边有一座很有意思的城，是座空城，名叫木梁。13岁的时候，同我师父去了南绝，一边走一边练武。最南去过沐风之海，后边呢，我就去了北边，去了北蛮最北面的城市，碎叶。我听说北蛮的人都很凶悍的。他们只要谁赢了谁，就能抢走他的帐篷，还有老婆，直到下一个人来抢。不是的，北蛮的民风其实很淳朴的。我记得我当时去了那边，住在一户人家，他们那儿跟我们这儿差不多，都是一室一双人。丈夫呢，每天早上就会出去打猎。哦，他们那边的草原特别大，一望无际的。师妹，师兄，你是想要借叶鼎之之力逃出去？师兄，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而如今，我是这笼中鸟，你是看笼人。你知道的，我不想嫁给景玉王，可我打不过你。但那个叶鼎之，他或许能打过你。打赢我，
也不过就只是能走出这座王府罢了。可你利用了叶定之，若是被他知道了，利用了。可我听他跟我说那些故事的时候，我是真的很开心啊。而且他的身上有一种很熟悉的感觉。他也姓叶。让一片轻轻微风绕心游弋，听波般忽泛涟漪，人教春泥。只听枝桠攘攘嬉戏，在风下喃喃细语。月下描摹花